这是一款爱彼皇家橡树系列计时男表，手表的材质是18K 玫瑰金，这是近几年市场上比较火的一款男表。表主送来维修的原因是手表的计时按钮不是很灵敏，一会儿我们给它拆开看一下。手表的外观有几处小的刻痕，我们做一下记录，一会儿进行一下对比。通过背透可以看到，并没有什么明显的污垢，走时也很完美，就不给它保养了。拆开计时按钮，我们发现有一根螺丝杆已经断掉了，断掉的那一段卡在了计时按钮里面。一会儿我们将它取出来进行更换。手表我们已经修好了，表主还想对手表进行一次升级，按照需求，我们给它定做了一个钻石的表圈，一会儿把钻石表圈装上，进行一下对比。钻石表圈我们已经装上了，犹如画龙点睛之笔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欢迎大家一起来鉴赏我们的作品。啦啦啦啦啦